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标股急先锋，我是 Doris， 我是庄霞老师。老师，最近台股的盘势真的很不稳定，投资人要怎么操作呢？好，首先呢，在这里，我们这样子，我们每天有进有出，低进高出，小资族最近有来参加会员，那买一张也好，对不对？对，买一张，赚个几千块，不要说一定要买很多啦，几千块也不错啦，或是几万块，也不错啦，那订阅按赞分享好，老师今天的扣讯在这里来看一下哈，看一下今天收盘的时候收涨152点，今天台积电上去了吧？有涨五块，台积电上去，那我问你，创意会不会上去？会，对，还拉尾盘呢，1150，老师拉上去了，对啊，这样也不错了哈，当冲也好啊，破段也好。但是3661就比较有点弱，比较弱啦，6531的艾普没有量，还好啦，这有一点点下影线啦，一咪咪。今天1500多张，今天500多张啊，对不对？对啊，下礼拜看会不会攻嘛，你看它在这里啊，月季线黄金交叉嘛，是的，月线五日线下面黄金交叉嘛，就看出量会不会攻这里嘛。好，下礼拜就是机会，因为上一次也是收最低，隔天开高走高。对，礼拜一大涨嘛，234就休息嘛，没有量就不会动嘛，4979我们今天把它买回来嘛，定价142块买，是有出才有进嘛，老师这个跌成这样子能买吗？下礼拜一涨你又跟他，今天你看一下3081的联雅。哇，他这个走势他今天比较震荡。这个就冲冲乐啦。对。老师，我这里买，这里卖，这里买，这里卖，不对，应该低买。低买，对，低买，买低买高卖。你看啊，这一波打下来，是不是底部越垫越高？是，对不对？这个低点，这个低点，这个低点，是不是有越来越高？对。但是高点依然不会过，这个就很好冲。本来从1000多张变成10000多张，这个大家都在冲冲乐啦。对，因为它解禁了嘛，对不对？但是礼拜一开高不要去追哦。好，很危险。其实同学，我们这样讲了以后带会员这个就买一张也好，跟会员讲买一张，是一张，一张如果一天赚个10000块钱，也不错啦，对啊，这个当冲很好玩了这个当冲还有6530的创维，这个也是一样了是 CPU 的，你看它也是涨上来又整理，昨天黑今天就红，对，对不对？这个还有这个4979上来你们拼命去追，我们卖给你，下来我们买，你又不敢买，量缩了嘛，对啊，礼拜一的量一定比今天大嘛，今天才这个才5000多张嘛，前天外资大买，昨天大卖，今天有本事就再卖嘛，没关系嘛，再卖礼拜一就涨了礼拜一开高不要去追是啊，其实他今天开盘就开高啦，对啊，对不对？开高你去追不是又中枪了吗？没错，所以股票市场其实我发觉带会员做那有一些小资族在这个老师我们赚个买菜钱也好嘛，那不然怎么办？对，对不对？就慢慢做啊。是啊，没有量IP 股真的都没有量。3035的智源呢，没有量。是，你说会不会跌破这个低点？我认为也不太会啦。好什么时候会动我也不知道啦。这个姿态就比6531的艾普还弱嘛。对。6531的艾普底部越垫越高了嘛。有。看这个现在10月底了嘛，看会不会再走一波嘛。好。像6451。今天比较弱一点。昨天跌停嘛。对。今天再弱一点也合理啦。但是我跟你讲这个也差不多跌到这里支撑了啦。它也是上次跌下来，然后这边突解，对不对？又上去。对，它的低点大概在这里，高点大概在这里。就这个区间做嘛。好，你不要以为它会天天跌停板啦，不可能啦。3081都不会天天跌停板的，它还天天跌停板。是。3363，对不对？警示股啊。对。它也不会大跌啦，对不对？所以同学在这里就低进高出。你看大盘的指数，大盘指数在这里也是正啦。对，大家在等什么？等美国选举，月线、季线是不是往上？没错。月线、季线是不是往上？6531的艾普来看一下，它月线往上，是季线还没过嘛？对，
对不对？季线要等得过嘛，等过嘛，3443收最高啦，是1285，它是不是已经季？它这个是已经过季线，所以它比较强。嗯，所以它比爱普强，它比这个四星强。嗯，四星啊，就等了，看哪说月线过再说吧。啊，来，有什么问题赶快。有同学问6799买在120，就留着。对，你以为它会跌到哪里？应该不会跌了，这个不会跌的嘛。嗯。对不对？是的，这个你要它跌到哪里去？今天小黑小红啊，对，收平盘，收平盘嘛。嗯，我跟你讲，这种股票哈、哦，出量就上去了。好，跟你讲，爱普入主它嘛。对啊，不用卖。我有一个会员还问我，老师，这个可以买吗？我他要买，嗯，我说每天挂110买，哎，他都买不到，还都买不到，是啊，会上去，会上去，好，所以在这里不用担心哈、哦。小资族也是这样齁、哦、既然大家在这里给钟晓老师捧场、嗯、啊老师在这里每天就带你做啊有进有出啊在这里低买高卖啊我们有高我们绝对不会去追啊快涨停板我们手上有就赶快卖。对。啊如果有低大家不敢买的时候我就去买。好。啊本来操作股票就是这样、嗯、啊所以你在这里如果不会做啊老师就挑细光子细光子不用挑太多是啊就挑3081啊强的就挑4979这比较有把握的嘛对啊就挑多少就挑4979 3081要挑一只是这个6530创威也是细光子哎、欸、对创威这波涨很多了是啊这种强势股啊震荡还会上。哦。就你不要去追拉回来买这一根涨停、嗯、两根涨停三根涨停就是你的。是。啊你在这里震的时候你都不要追。好啊你在他在震的时候拉回买啊、嗯、这个还会再上。好。啊、还有老师昨天有讲一只股票。嗯哪一只新唐。哇。今天好不好玩好玩这也可以冲冲了。昨天是不是涨停对。我说他已经跌得跌跌不疼娘娘不爱了。是。啊你们我们200块卖掉我有讲嘛嗯对不对昨天涨停嘛有昨天有讲对不对对啊今天开盘要不要追不要还拉回来买啦对最低多少今天最低来到 90.4 90.4 嘛、嗯、你开盘以前如果你有要买的话挂滴滴买嘛对啊买得到就拉上去一天10几%呢对啊很多做个两张也爽啦嗯啊、哦、所以同学啊在这里啊老师会找一些底部的股票给你们去做好啊诶、欸今天几万张的量5万多张、哦哦、超级多人我告诉你对底部爆量啊它不会再破底了、嗯、好啊就找这些股票来做又活泼啊、嗯、有一些股票不活泼就先爆我们等活泼再来做好不好 好祝各位投资朋友操作顺利愉快我们谢谢老师的分享如果想要知道更多还有知道更多的个股的话一定要加入老师的 Telegram W1788 那祝各位同学周末愉快拜拜拜拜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 Hello 大家好我现在人在善导寺我们就来看看善导寺附近的路人都在听什么歌吧诶同学你现在耳机听什么歌啊我在听这个哦，订阅理财周刊频道我也很喜欢这个诶太有 sense 了吧拜拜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好按赞、订阅、留言，跟我一起轻松理财。